菜给他，把老的杀切了吧。好白我切菜给他。嗯。这鸭子蛮轻吧？这鸭子？鸭子蛮重啊，蛮重啊。蛮重。3斤，3、4斤。啊，搞这东西加进去啊。加点配高度的。嗯。给我杀鸭子。嗯。上次还没有切完的牛肚。牛肚切薄一点，当然煮点好煮些。牛肚先焯个水，搞点葱姜。加点高度酒，热锅烧油。这个鸭子就不用焯水了，直接炒。然后把牛肚也放进去，把这个肉煸干了之后，再来一点高度酒。然后继续炒，已经在变了嘞，变颜色了，变黄色就可以了。辣椒酱高里面，生姜、大蒜、花椒、辣椒、香料，再来一点酱油。少放一点点盐，然后搞点啤酒进去，再加点水淹过它就行了。搞点土辣椒，可以了，起锅。牛肚子炖鸭子，把葱凉好，那么好啊。怎么？毛去。那是重新采不？那鸭子太小了，没什么味。马上。它也是麻鸭味道好啊。再切下来，把那个两个鸭子杀了。我妈的，你水几路高？你刚才在给你搞错嘛2个事。我看那个母鸭子又没看到那个，又在保护去了。我母鸭子把它穿。那鸭子它都不用管，它自己给搞个。它找的都是鱼肉。今天4个鸭子烤了。好。
带贵我也我来买10块钱。我小的买不到，5多。不错。来，压腿，今儿能搞趴的，前几天都没搞趴过。趴了，是会的，别人说鸡子要拉，鸭子要趴，那都要拉，趴了一包去。那也是别人评论说的。够热我呀。这也是清楚。天气热的。哎呀，搞不了我去，好东西。老锅上面吃主要没什么肉啊。你老锅才好吃，这鸭子锅9块钱锅。这鸭子比上次好吃呀。是不是有点小？那腿子。鸭子都小嘛。我想到那个油肚子蒸鸭子，它味道还蛮好。外面没得卖的呀，味道蛮香。因为我们开馆子搞那样的菜。还有别的没吃。好了。